Are you guys ready? I need to eat some stamina and then set a stream marker, right? Were there any cinematics I needed to unzip subtitles for? Do you guys remember? Okay, let me actually do the relay stuff first, because the relay stuff, usually these dailies, right? Phase one, break the cage. Oh, I get it. They want us to get our powers back. So Tona is gonna be Seelie, right? If we fight Tona with Seelie, then that's not a problem. And I think these are all solo. Make Bronya fight Seelie. Let's see here. Physical damage. Okay. Oh, you have Stygian Nymph to help. Physical damage breaks it faster. Okay. Who's my fast attack, though? Alright, we'll do this. Four. Okay. It's not fast attack, is it? That wasn't so bad. That's not bad. It sounds alright for one of the daily stages. Especially one of the timed ones, right? Yeah, because max is what, 250? Oh. And then you have, okay, so this is the variable one, and then you have your other ones where it's like you have to do three times to get your. Oh, they just want you to do it. Oh, it's the same thing. Okay, well, what worked last time? Oh, we could just use Rita. Yeah. Okay. I just need to get through this. It doesn't, I'm not as concerned about skill or score right now, other than meeting the minimum, which I think I can do. Okay.
Okay, that was kind of a waste. So bad. Almost 15. Okay, so that's... Okay. Oh, that's just so nice. You only have to do one stage of each. You don't actually have to repeat. Because that was always a thing in previous event stages, where it's like, you had to repeat. So this is super comfortable. This is not... So, oh, but you can repeat this one. Okay, so we have to redo this one. I do feel like full Dirac might be better for damage. It depends on how many torches that you get for attempts, Tolis, and that's kind of what I was concerned about. Is like how many torches did they give us, you know? So I played that wrong. I should have just, Okay, maybe. Okay, way better than last time. Woo! Dost thou appreciate her performance? Fallen Rosemary is so cool. Upgrade material. Oh, okay. This is what like boosts your performance in the side stages. Okay. And then puppet files, right? Puppet file? Oh no. It's chapter rewards? There should be, oh, here, enhancement menu. Okay, here we go. Oh, that's it. We only got that exactly that many. That's okay. We'll eventually get everything. Ain't a big deal. Okay. Now that out of the way. The vortex. Hey Jimmy, how's it going, man? Welcome to the stream. Yeah, let's try to play through everything, and then I'll probably actually end stream early today so that
I can play World of Warcraft tonight and work on some side hobbies, and also take care of the dog and remember to eat food. Today's been an amazing stream, but I'm excited for this story. I'm very excited to play through this story. Been looking forward to it for a long time. I know, like, you guys come to my stream and you're expecting the high level play or whatever, but I surprisingly am a bit of a lore nerd. I don't go as deep as Hikari does, but I do feel the pressure to want to reread some of the manga that they do have available at some point. So we'll get there when we get there. But for now, let's begin. No death. Okay. Oh yeah, we gotta play it like this. Let's do it true. True blue, right? Wait, no. Who else would be there? Teresa would be there, right? If Teresa's gonna be there, which Teresa should we bring? Oh, Asuka would actually fit in this situation too. Alright, let's not overthink it. Let's do this. Time to see the Hemacopium, yep. I'm just gonna leave the autoplay on. Oh, this is so appropriate for bringing Asuka. The alarm is ringing. They still use her title in the Chinese. They still call her class monitor in the Chinese instead of calling her by name. Oh, we should have used Delta. What kind of gloves did they give her? Regular Nuwata? Oh. I was about to say, did they give her regular Nuwatas? I'm guessing they gave her Briareus EX, right? I can't tell now, but I think so. JP dub? Asuka only has JP voice. Kazutari, welcome. 我才想问这个问题，你们看呐，放在保险库里的几百颗核心就这么没了，没核心消，更确切的形容是消散。警报响起时，我们正在实验室对滤者核心的样本做微捕分析，但在分析过程中，样本却突然开始瓦解，能量反应也随之消失。是有蹊跷，不过特斯拉博士马上赶来这里查看其他核心的状态。 They dissipated because the Hersher of Legion, the Hersher of Dominance reformed them, right, by the Imaginary Link. Hey, ZBK.
经过初步现场勘验，基本排除了这种可能性。房间没有人员出入的痕迹，保管装置也都完好无损。种种迹象表明，核心是从内部凭空消失的。然后就发生了机甲失控的事，结果我们就被困在这儿了，被困在自家基地的一处小角落里，动弹不得。我们这儿也有个坏消息，机甲的状态与之前被绿者操控时的样子一模一样，甚至在他们身上发现了傀儡核心。布罗涅杰希尔，太好了，你们都在这儿。德丽莎女士，外面情况如何？失控的机甲已经全部镇压，工作人员都撤了。是，没有。特斯拉博士，能试着追踪皮安娜的手环吗？我已经在操作了。嗯，信号外，手环坏掉了吗？不可能，这装置是我亲自做的。除非他现在身处于某个不属于现实的空间。Pocket dimensions。是用控制绿者的力量进入虚数空间了吗？不，那样监测数据会留下一段急剧上升的曲线，表示他在空间移动前使用能力的状态。但现在并没有这样的记录。皮安娜，难道到处都找过了，没看到他？但是在凯亚娜的卧室里发现了这个，虽然只有手掌大小，但这个造型的确是人偶。人偶又出现在了盐湖基地。喂，等等啊，不要擅自推进话题啊。你们该不会是说千人绿者复活了吧？我们可是费了好大劲才把他们全部干掉的。这会儿又怎么了？什么？这是 Windows kept popping on the screen from all over the globe。 这些人是他们看起来都有些奇怪。这个人明明正在做饭，却突然把菜刀指向了边上的人。 Oh no, the Legion is re-manifesting itself。 那边那个则是说话说到一半突然停住了，简直就像是失去。等一下，当然熟悉了，这些都是之前被确定为人偶宿主。明明之前什么事都没有的，所有人都恢复了正常。虽然难以接受这样的结果，但特斯拉博士，能解释这一切的结论只有一个，第十律者卷土重来了。喂，鸡窝头，为什么你还能这么冷？不，我也很吃惊，只是在分析这些核心最坏情况，我们迫于平息事态的压力，对外宣称那充其量只是观察得到的推进。毕竟敌人从来没有和我们约定过，他们的个体只有1000个，且不能增值。如果这都是我们的一厢情愿，如果这正是千人律者希望我们走进的误区。你是想说诱饵作战反而是对方给我们设下的陷阱？可从数字上来看，每颗千人律者核心的能量等级。混淆视听的办法有很多，比如人偶的数量只是略微超过1000，每颗核心的崩坏能并不完全。又或者人偶只是支配着律者全能的附属物，只要还有一颗核心在，他就牺牲1000个个体来为。前文明的千人律者并没有这么深谋远虑，说不定他反而是至今出现过的所有律者中，人类因为知道自己弱小，正面作战难以取胜，他们的目标。生锈的铁皮灯在冒，黑暗中孩子在吵。这是盐湖基地遇袭前发现的演出票，所以预告。布罗尼亚是这么认为，只不过当时为了分散风险，只有布罗尼亚和希尔留在盐湖基地，但他们并没有放弃对提亚娜下手。而所以当我们提出诱饵作战，是因为对他们来说，不论付出什么代价，都要阻止我们。然后在今天，等逆伤松懈之后，利用还顺便上演了他们上次没能完成的剧目，一切都符合演出票。所以凯亚娜已经被拖入了。从现状来看，正是棘手的敌人，他们懂得扬长避短。是我现在怎么办？再去重新一个一个打倒人偶，回收核心，或者像上次一样引诱我。千人律者潜伏了2周时间，为了人外，这一次我们主动进入支配剧场。 Oh hell yeah, let's goLet's go! Am I recording this? I am. Right in May! Well, if it's gonna be HT, then we have to. We have to have. Here.
Guess we'll do like this. What gear did they give her? Oh, probably Nue with the full stuff. Heliopolis headquarters, Giza, Egypt. Girl in black walked past all the people dressed in white suits and no one stopped her. The researchers were only able to catch a glimpse of Dr. Cleo's honored guest. 真是稀客啊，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雷电牙医。维克托，我要和客人单独聊聊。嘘，先别说，让我猜猜看，是不是终于想通，决定接受我的身体检查了？正确的决定，对你，对我，对整个世界都是如此。想一想，一个完全由人类意识主导的绿者，你同那些未羽化的雏鸟有着天壤之别。我不是来听你说胡话的，真令人伤心。我可是真心实意的。This is exposition time, actually. Toss them on the table. Three cubic. Oh. 贝内文托的古城失火案，巴伦西亚的海妖事件，还有开罗的代议人。都是世界蛇记录在案的特殊个体。没错，这些家伙行为异常，拒绝与其他人偶往来，总是单独。毕竟被选中成为支配之律者的有足足一千。现在不是免费的。三个特殊个体，换你对千人律者的眼，这是场交易。跟我来。我想你已经知道了，千人律者的能力是支配。窃夺并控制其他律者核心的全能。他们个体众多，虽然每一个力量弱小，却能结成组织，潜藏在暗处互相配合。前文明纪元的第十律者并没有这种支配力量，显然那时也没有像你这样站在崩坏队里面的律者。他们就像是为了对抗你们而诞生的，以律者为猎物，夺取封印他们的力量。但有一个说不通的地方，说来听听。如果夺取律者力量是他们的目的，那世界蛇应当是最先被盯上的目标，这是理所当然的。除了我以外，世界蛇还保存着三颗律者核心。以人偶的能力，要打入组织内部也并非不可能。可千人律者并没有这样做，反而在我意外进入支配剧场时，称我为预料之外的客人，这不符合逻辑。合理的推断。客套话就不必了。首先回答，暂时还只是我的猜想。支配之律者掠夺的是核心的全能，而所以在他们心中，有容器承载的核心具备更高的价值。是因为离体核心能发挥的力量有限。没错，虽说也不既然如此，但千人律者似乎始终没有袭击我的打算。消极到我事后回想时，觉得他其实是在用一种过于明显的诱导，以此他们无法夺走。这就果然支配之律者夺取全能的过程，实质上不过是力量与力量的角逐。但倘若他们是如果知，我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但他们的行动，他们很清楚，虽然那些半吊子律者做不到，但完全觉醒的你有战胜他们的可能。至少现在，他们惧怕你。这也是我来找你的原因。我能感受到。支配人偶与人偶之间存在着一种未知的极限。千人律者就像是被看不见。既然如此，我们应当也能反过来利用这个网络，主动进去吧。这里是你想要的逆向接入千人。比起说明，还站远一些。啊，杜鸦在任务报告中提到，你们事先接触了那个玩具。没错，接触这个行为就像某种信号。就能从外部主动打开，看到了吗？似乎有条线，那是空间裂缝，只不过还所以我之前说过，这些特殊也正因如此，他们加上那三枚核心，给我两天时间，太久了。你或许没有概念，但我们要做的事太多了，我只能接受一天。你到底有没有雷电牙医？你觉不觉得这核心比起你刚给我时小了一圈？核心。喂，你想立即启动装置？你疯了吗？也是唯一的时机。抱歉，看你感谢你的协助，克利欧博士。We in, let's go. 喂，啊，真是的，长了张文静的脸，做事却这么激进。
还是说这个世代的律者都这样？世道是变了呀。Oh, was she a survivor of the previous era too? Holy heck. 景色和之前不一样，这里是剧场的外围。素质课不素质课，走开走开，这里不欢迎你。我知道，因为你们不欢迎我才来的。你没有资格踏入支配剧场。我就是来妨碍你们的，这么急着赶我走是害怕我吗？哈，小心我们把你的好啊。急如雷电，so fucking smooth. Let's go! Sorry, I skipped too fast. I wanted her to say Kiana, but so well. 他已经被推上舞台，毕竟那是你最在意的人，或者说太在意他了，在你的生命里只有他。可是有什么用呢？到头来傻乎乎的走上别人铺设的路，舍弃了一切，却还不如不走呢。要是当初没有，太好了。这就是你们最大程度的恶意。什么？我想你们自始至终搞错了一件事。时至今日，没有我在身边，他依然能坚强地站起来；没有他在身边，我依然会没有迷惘地走下去，因为我对他会做的选择一清二楚，他也对我内心的决定心知肚明。这一切从来都不会因为距离和立场改变。正因为相信彼此，我们才能坚定地走各自选择的道路。This is so good. 分道扬镳，也不过是想用不同的方式，将不完美的现状朝我们希望的方向改变一些。我们的旅途，终有一日会交汇。我要做的，就是以最好的姿态，迎接那一天的到来。扯什么漂亮话？你当时可不是这样和他说的。确实，我们告别的太匆忙。回过头看，或许会有更好的处理方式，但无论如何，我依旧会踏出那一步，否则我也就无法站在这里。说到底，你们还是对 Kiana 对修伯利安的大家了解太少，而且也同样对我一无所知。 Yeah, let's go. 这家伙跟之前情报里讲的完全不一样啊，是不是搞错人了？只是你们的消息太滞后了而已。还是说，你们害怕到根本没敢混进世界蛇内部打探消息呢？Shadow Dash is so fun. If you guys ever get the chance where you're free to farm her up, she is ridiculously fun to play.既然你说了不需要在他身边，为什么还要去找他？很显然你们找他有事，而我是来妨碍你们的。混蛋，欺负我们这样的弱小律者。不会，竟然厚颜无耻。算了算了，为了共同的目标牺牲，这就是 still more fighting 我们的方式。 Wait, did they just blow up the bridge? 什么？Oh no, they sent her to a different stage. There's like multiple stages. 我们把这个平台从支配剧场里切开，现在
去。谢谢夸奖。那么，你们也做好哎呀，没有其他办法了，我机会很可能只有一次。现在，就算你继续攻击我们，也没有意义了。不过，我们还是挺怕疼的。所以，如果你坚持要打的话，我们就不得不使出最终手段了。Bam, bam, bam. 敬请期待，敬请期待。That's it. Easy.Asuka was fitting in quite nicely, so we'll keep using Asuka. 主动进入支配剧场，错得当。希尔，其实，自从上他希望你，虽然那之后我们达到了前，我们发现支配律者并不像空，他们每次案发现场留下的人偶，因此我们可以用刚发现的这个人偶。要做到这种事，所以现在我进入过支配剧场三次，其中有两次是主动。希尔。盐湖基地或许还有受支配者，啊，又得拜托你了呢。毕竟大家齐心协力，一起去救 K。啊？什么？啊？哎，这算了，情况就事情解决了，需要我做什么，我可摆弄不来这堆机器。总之，只能根据直觉排出嘴。是是是。找到了，就将它与目前我们所在地的成功是通往支配剧场的路。情况如何？安全抵达，和之前降通道不稳定。接下来让我试试吧。凤，怎么了？糟了，一群讨厌的家伙，主情被发现了。他们从内部关上了，他们以前可没这么机灵。也许是里面发生了什么事，让他们提高了警戒。喂，金额头，快过来，这边也出事。我们监视的所有人偶宿主，生命体征都在不断下降，几乎在同一时间。究竟？各地也开始出现人偶制造的骚乱。希尔，通知罗扎利亚和莉莉亚，还有所有能战斗的人，我们得立即出击。可是，裂缝罗尼亚和浮华会找到提亚娜，他们三个人一定能平安回来。这里就交给博士们吧。希尔，明白了。裂缝突然消失了，和博士们的联系也中断。敌人可能已经发现了我们的意图，得赶快前进，找到提亚。中中，这里空间混乱，没有。没关系。Let's go! Oh my god, I haven't been this excited since like the end of the last chapter. Oh, let's go, let's go. I wonder if they're gonna remap Nihilius Husk into an imaginary type after this patch.Nihilius seed and Nihilius shell, yeah. It's just like the puppet ones, yes, yes, yes.这道阶梯仿佛在无限延伸，不是错觉，空间在不断延伸。剧场的主人想把我们困在这里，要寻找别的出口吗？不，就这样继续前进。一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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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爬，你们都不累吗？为什么不乖乖停下，做这种无意义的事，有意思吗？果然，创造一个没有你们的目标是 Kiana，
所以你们才用一模一样的阶梯。啊，就是因为这样，理智律者所传承的从来都不是核心，而是一种信念，恐怕你们一辈子都无法理解吧。啊，是啊是啊，我们不如你，我们比不上你，你不就是想这样说吗？可是被你看不起的我们也能做到了不起的事，不管使用什么样的手段，我们都要得到胜利。 Hold on, what's okay, no death, no, no more than 30 hits, we got this.那些人是是我，虽然真卑鄙，没关系，我们都很弱，所以、啊、为什么你们不是还要去救你们的同？哎呀，之前要按计划，看，只要我这边还有人，可怜的提安娜，卓尼啊，先忍过这一波攻击，一定能要比耐力吗？很强，卓尼亚赢，像这样和别人背靠背战斗，但是是啊，提安娜现在肯定也在奋战，嗯，一起去等着我们。Not bad, but this explains a lot with the cinematic. Alright, end of Act 1. Chapter 25, Act 1. And this is the Kiana stage, so we have to use all Kianas. That's right. Paralyze Blaze, and we're gonna do Divine Prayer for the Impair. Because we can. Well, what gear did they give us? Ooh. Of course, Arc Ceratus. That's her signature weapon with the suit. Alright. I guess I just do like DXY on her for this. So I can farm up. Oh, I can do this. Physical support. Smoking the hemocopium too. 不让他妻子已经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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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到了吗？啊，一点反应都没有。喂，你也太冷血了吧？那你想象中，我应该是什么样子？跪地哀嚎，倒地不起，一遍一遍的哭喊，这不是真的，还是陷入癫狂，精神错乱，拼命伤害自己来填补自责，恐怕你们要失望了。这不应该啊！啊，我懂了，你还在硬撑，还不肯接受现实，你以为我们在说谎？觉得这颗宝石是好啊！别跑啊，别躲啊！这可是你敬爱的老师使用过的力量呢，知道吗？我们发现它的时候，这颗宝石正在虚数空间中孤苦伶仃的漂流呢。好奇怪啊，它不是应该镶嵌在真红装甲上吗？不是应该？配戴在他身上吗？和他在一起的人去哪儿了？谁知道啊！你给我唱。其实你一直都明白，那一天他早就死了，亲手杀死了。不过，即便没有那场战斗 ，Wait, how many hits have I taken? 他也早就病入膏肓。时日无多，他
只是一介凡人，根本不可能逃离虚数空间，甚至连维持自己的存在都做不到。可是你拒绝接受这一切，你在幻想着有人能救他，幻想不可能发生的奇迹，幻想能弥补自己不可饶恕的罪。Oh, that was a good finisher. 好奇怪，不该是这样的，不该是这样的。这颗宝石本应该发挥更大的作用，就是现在。Bang！ どこだ？どこに行った？大事なお客さんはどこに行った？Got him！ Oh, we got.Got subtitles. あんたがどんな反応を望んでるかわからないけど、姫子先生が私に何をしてほしいか、私にはわかるから。Oh, I'm so pumped. 被抢走了，小偷。算了，不过是什么？毕竟你已经尽管很遗憾，虽然是因为你，虽然你嘴上说得很厉害，在我们拿出那颗宝石的那一瞬间，让我想想，唤醒他的意识，然后塞给你一颗宝石。嗯，接下来，让我们欢迎空之律者西林。これは。All right. 这里是，我还在支配剧场里吗？但是，哪里都看不到人偶的身影。我记得，失去意识前。空之律者，镜子里好像有什么东西。The mirror of space time. Seven years bad luck.上门来，不自量。不过，我还是乐意给他们一个机会。
话，我现在心中只有……好了，开场白来吧，这是只有你我二人的剧场，只属于胜者的舞台，乖乖被我知，这是你无法。All right, let's do this. The gem. She just has the gem.我一直在思考这句话背后的意义，思考两个问题的答案：你是谁，我又是谁。我没兴趣陪你探讨哲学，我是空之律者西林，而你是实验体 K423， 这是早已确定的答案，所以一切都是律者做的，不是你的责任。不，有一个过去我不愿承认的事实，但只有接受了它，我才能补上自己灵魂的缺口，才有我就是你。我们是同属于这个身体的两个自我，因西灵的渴望而诞生的两个存在，我和你都是西灵的延伸。时至今日，你开始宣称自考啊，我倒要看看。对，这就是你一直以来，你以西灵自居，肆意宣泄自己的恶意和仇恨，但那只是你的愿望，不是西灵的愿望。复杂而矛盾的情感在他心中交织，但你只想让我看见其中的怨恨。看了点过去的记忆，就把自己带入希望、信赖。那些道貌岸然的研究员，就是以希望憎恨的种子，自那时起就已经。但在那里，他也认识了阿弗罗拉、阿加塔，还有贝拉，这是西林在那座实验室里遇到的朋友的名字，他从未忘记他们。崩坏，每当回忆起这些名字，西林就会感到思念和悲伤。然而将他们从西林身边夺走的这些孩子，最后都成了巴比伦实验室的牺牲品。一无所有的西林，只剩那座塔里也有无辜的人。可惜，但即便在那时，你想说德丽莎，他还是说齐格菲？至于他，或许是对西灵抱有异样的感情，但爱在恨面前，他们一起杀了他，这就是你口中的拯救。你所谓无论你怎么说，他们的样子都留在了在无边无际的黑暗中。西灵做着往复不断的梦，他渴望重新来过，渴望以一个普通，他渴望父母的爱，想再次聆听妈妈的声音，再次感受，渴望希望，渴望幸福。他不停地默念从斯基利亚那里听来的话语，这一切都被镌刻在核心的记忆中，跨越时间，将他生命最后。那就是我，我就是西林渴求的另一次机会。你将一切都理解成二元，我们是从西林的愿望中诞生的两个灵魂，同一棵树上生长出来的两根枝条，伸向不同的方向。我们共享他的感情和记忆，却走上了截然不同的路。我不知道是什么影响了你，实验的痛苦，崩坏的蛊惑，还是同样被烙印在核心中的憎恨。那些破碎的记忆
对于我是温暖的梦境。就算是同一段记忆，在不同的眼睛中，似乎的确如此。我不知道，也不关心你是人类造就了西陵的痛苦。仇恨的连锁永远不会有尽头。你只是，数数看。家人他们颠沛流离，无家可归。对了，贝纳勒斯，可别说你把他忘了，毕竟他也是因你而死的。就算你也是西林，那又如何？你根本没有能与我相抗衡的执念。看吧，核心选择的依然是我。Ow. How did I get hit by that hitbox? Ow.Not like this. Paralyzed gear does nothing. Alright, we'll do it the shooty McShoot shoot way. That 只是你创造出来。看来这里确实不是支配剧场。既然如此，你还想玩什么把戏？一直以来，不是绿者核心在排斥我，而是我在排斥他们。我以为自己已经下定决心去办这样的懦弱。She's burning. 也到今天为止了，我会去面对所有不愿面对的过往，那些被我封存的记忆，与你交缠在一起的人生，我会跨越这些，去接受。She said, "That is bullshit blazing." Yeah, Yui, that's why I always play it first time on CN and then switch it back to JP later. That is bullshit blazing.I think I stick with the same thing, right? Just, do it for the storyline. All Kiana's. Oh, we could do this. Right? We could definitely do this. Prodigal Girl's supposed to come back in a time capsule soon. I cannot wait. I still feel like I should have Night Moonbeam, though. But I don't know if she's gonna be that useful for me, because I don't have... Oh, I can do this. Yeah, if that's the case, let me go back to Divine Prayer. Nah, I guess this is fine. Any HOV for the memes? No. 培养舱，编号 K423。没错，就是这里。这里是我的起源，我们的起源。西陵在生命的最后，祈祷着重新来过。Oh, I should have used Himiko. 祈求自己能有一个不一样的开始。正是这样的愿望。诞生出了我们。诞生？你可真会美化呀！你是不是忘了，这是那个男人肮脏的罪行？可怜的西陵，死了还不得安宁。人类夺走他的遗体，瓜分他的核心。Lab data, lab data, lab data。存在的痕迹变成实验台上的石，而他创造出你和我，也只是为了一己私欲，为了达成自己的目的。但是。也有人试图阻止这一切，
有人想要停止这样荒唐的计划，想阻止悲剧再度重演，是他们的选择带来了最初的改变。 All right, let's get it on. 老大，小点声，别被小鬼发现了。我们把他救出去后，他该去哪儿啊？你以上的人会接受他。他可以和我们一起走吗？This is original Siren, or original Kiana. 去探望他。那我应该叫他什么？他有名字吗？他和我这么像，可以当我妹妹吗？不知道。齐格飞，又是这个男人。为了救你这个冒牌货，他失去了自己真正的女儿。真讽刺啊。他有过美满的家庭，幸福的人生，而西林和你分别夺走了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两个人。 So did he have to put his real daughter in the vat? 我心怀愧疚，不愿面对这段记忆。 That is depressing. 也给了你可乘之机，但他们给予我的善意，我不。我是 K423，是天命制造的绿者实验体，但他们冒着危险前来救我的选择。让我开热，是一切的原点。He did try to take them both, but failed. Oh. 可笑至极，这么喜欢这个培养舱的。Maybe I should have just kept Divine Prayer. I wasn't expecting to actually have to fight mobs in here. So in this case, the paralyzed gear would have been nicer. Alright. Oh, the second eruption. 记得这里吗？东西伯利亚，2010年，那个男人失去女儿后，拒绝把你交出去，带着你在这儿躲躲藏藏了好久。逆商在找你，天命也在找你，他们派了一支什么冲锋队。不幸的是，你被发现了。接下来发生了什么？你蛰伏在我的体内。以我的孤独和恐惧，我杀掉了所有那些凡人的女武神，令我心烦意乱。This is Himiko Squad. 那个领头的队长，他本有机会伤到我，还有你亲爱的老爸。那个男人害死了贝拉和西林，所以我毫不犹豫地砍下他一条胳膊。他明明可以用那把剑把我们都杀死，这都是你害的。你不会感到羞愧？就像这片雪原上曾经发生过。重新来过，你怎么会有这么天真的幻想？世界只会向你展露恶意，因为你的存在就是世界的威胁。也许老爸没法遵守约定，一直陪在你身边了。但你要记住，爸爸永远爱你，啊！老爸，你在说什么？不用担心我，老爸会平安无事的。
这么做是为了保护你。原谅我。你要去哪儿？不要，我不要你走。提安娜，我们约定过的吧。卡斯莱纳家的战士会为了守护他人不惜一切。我相信你一定能做得比我更好。你绝对不会输给他，绝对不会。因为你是我的女儿。老爸自始至终都把我当成他的女儿，他明明知道你的存在，却还是给了我名字，就连离开我也是为了保护我。你对老爸恨之，所以他把我托付给朋友们，在暗中默默保护我。那之后我和牙医布罗尼亚相遇，来到圣弗雷亚，认识了大姨妈、班长、妻子、老师，立下为世界上所有美好而战的誓言。没有老爸，也就不会有今天的我。我还有和他的约定，我不会输给你。圣弗雷亚，破坏了那一切的不也正是你吗？是啊，差不多该到这件事了。你最痛苦的回忆，无法接受的事实。Let's go。还记得这十分钟后，你始终在回避谈论这个话题，但你一直都……啊，我突然有个主意。如果在这里打伤他，他就没法上前线。哎呀，我可真是个热心肠。我会让你得逞的。Ow!救了我。你曾有机会结束。那一天你跪倒在天穹市的火海，你本可以扣下，因为你想活下去。因为那这他救了你，却在你心中留下了永远的诅咒。他的执念就在这里。 It's night glow in the background. Oh shit. It's night glow in the background. 我想是时候做个了断了。Night glow in the background. Himiko! Himiko! 极易宝石，西林原本有六颗宝石，现在只是……我会阻止你。我来告诉你，还记得刚才看到的回忆里那个被我杀掉，她的名字叫拉格纳，天命的女武神教官，也是无量塔姬子的老师。什么？你害死了他，毁掉了整个虫，但他也失去了容身之处，失去了老师与同伴。但在那里我们没有这样的记忆，你不可能知道这些。但是他知道，他的迷茫痛苦正无量塔姬子，他不就是最好的证明吗？你心目却让你变成了一具。你只是在憎恨他。不，提安娜，这你拼尽全力去救那些毫不相干的人，赌上了性命，疏远了朋友，到头他们从未接受你，
只是为那些被你救下的人，仍会被接连而那些把你捧为英雄的人。雪，还记得那个像他也是傀儡，这就是无量，你永远救不了。这座剧场里，这座剧场外的德丽莎，他们的善良被令面对这样的世界，你我愿意相信。我一直在做着各种人的梦，那些留在绿者核心中的意识残响，每个人都有过痛苦的回忆。善恶就像你和我，存在于每……你说的没错，所以美好才是人们心中。这就是我正因为善恶并存，所以我才更要努力去创造能够超越。我相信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机会，能把这个世界变得更加美好。心怀善意的人正是损自己的结局，算不上美丽，也是无愧于心。在我身边就曾有许多人这样，正是因为他们做出的选择，我才得以站在这里。所以我愿意相信，相信他的理想，相信他们所守护的事物。只要我还站在这里，他的燃烧，他们的燃烧就会永远继续下去。She just straight up told Siren, that is bullshit blazing. I love that. 对，但正因为如此，像是看来我们之间不存在任何能够相容的，真难得，已经没有继续对话的。来吧，我不怕。用尽此刻正是。All right, I gotta play the song. The song isn't gonna be in the VOD, but I gotta play the song.Oh, hang on. Let me pull up my chat again.真是遗憾，如果你刚才能干掉他，现在就能少对付一个敌人了。怎么了，贝纳勒斯？你还没明白吗？什么？贝纳勒斯。贝拉是西林的朋友，我们都是西林，是从他愿我们选择。你心中只有破坏这个世界，在贝拉眼中我和你。你想说贝纳勒他不希望我们争斗，他希望你能放下仇恨获得幸福。他选择的是他希望看到的西林。That's okay. It's white comet time. That is bullshit blazing! Alright, let's go. Hold up. Is there a dodge? There's no dodge. We got this. Oh, but I have to just be very careful about the time bubbles.Look at that. Expert timing. I dodged the stuff in the time bubbles. I think this is a storyline supposed to happen, right?Alright, let me pause the music. No, we can't just never surrender. Yeah. 不过是这种程度。
I know these scripted fights you're supposed to take damage and die, but like... I can't do that. Oh, I see. I'm supposed to be sucking the power from her, right? Yeah, she said this is bullshit blazing. Burnt Toast Pizza! Cooking with Valkyries! Alright. Burnt Toast Pizza! Cooking with Valkyries, Season 1, guys! The guitar progression takes a long time. Oh, we're immune to the time bubbles now. That's awesome! Yeah, time bubble immunity. Hell yeah. Oh, we ate that one. And we're healing too. She said that that's your own business. Don't need to involve me.
再见了，控制律者，再见了，另一个西里。お前の考えに賛同はしない、だがお前の勝ちだ、お前の道を歩むといい。そうだろう。できるだけ最後まであがいてみせろ、キアナ。Buzz, not like this. Soul quietly vaporizing the air. Oh.After this scene, all right, let me go use the restroom real quick. I'll be right back. Oh my god, I'm so excited and super sad at the same time. Oh wow. Okay, so that's the end of Act 1. Great. Wait, I'm missing stars? How am I missing stars? Is it just from the other ones? I'm missing any stars, so it's just I just have to wait for Act 2. Oh, because yeah, number 3 will be from Act 2, and then number 4 will be from Act 3.